们听说了吗？触控仙君跟一个小仙历劫去了，也不知道是哪家的小仙，竟有如此命的。太幸运了，能被触控仙君回来了，他们回来了。小祥子，小祥子，老李，小祥子，疼死我了。仙君，哎，仙君回来了。仙君吉祥。仙君，仙君息怒啊！仙君，你好啊！从今往后，你便是本座的历劫仙女了。我没听错吧？这个转折转得太折了吧？一飞冲天了，能与触空仙君结缘，乃万世难修之福分啊！小雨，小雨，小祥子，小祥子，小祥子！一官如何呀？无妨，如果感到疲惫，开几剂滋补元神的灵药即可。我的个红馅馅啊！你刚才一严肃，吓我一跳。那就有劳医官了，洪仙翁，告辞。慢走啊，小祥子。我一只大老虎，天天给他叼东西吃，他还不领情，我都快要被饿死了。没事儿啊，回头多吃几顿，吃回来就好了。如今你的身份不一样了，是战神钦点的历劫仙女了。从今往后啊，你可得好好的保重自己。嗡嗡，医官吩咐了，你得吃好喝好，我给你整点好吃的好喝的啊。哎呀，嗡嗡。转命司的事情我都听说了，为兄着实为你感到高兴啊，只是不知那小仙究竟生得如何百媚千娇，竟能让三万年都没有动过凡心的战神出空如此青睐有加，本君很是好奇啊。那位小仙生得如何，本座未曾留意，也不在乎，只是没想到与他立了一遭情劫，竟然恢复了些许元神。三万年了，无论是雷劫、冰劫还是生死劫，都未能助你修复元神，这情劫当真有用？目前看来倒是如此，我与那小仙还有六段情缘，若此方法真能帮助我修复元神，神谕所言沧海复生，六界危局或许可解。若当真如此，此事真乃是六界之幸啊。我和触控仙君还有六次情劫要立。哎，方才仙君就是这样吩咐的。那此事就没有回还的余地了吗？小祥子，仙君有勇有谋，在天界有无上尊卑，这可是好事儿，好事儿。好事儿，好你个头啊，我才三千岁，他都五万岁了，我们之间差了四万七千岁，这简直就是老牛强行吃嫩草。况且今前次历劫，我早就了解触空这家伙了，他一定是憋着坏想要治我呢，像他这种人最是无情凉薄了，反正我不去，你们谁爱去谁去吧，哼。所以才特地命我李天王来书写你们的情缘命簿。你啊，书写我的情缘命簿？对呀、啊。红线嗡嗡嗡。
我是小祥子，你最最最最心爱的小仙士小祥子呀。嗯。难道您就真的能眼睁睁地看着爱护您孝敬您聪明伶俐活泼可爱的小祥子养入虎口，成为他人砧板上的鱼肉吗？况且小祥子能有今天还不都是为了姻缘阁呀。小祥子，那你就为了姻缘阁陪仙君离剩下的六次情劫吧。禀报殿下，初空仙君变成野猪与一位小仙娥立了一道情结。变成野猪？初空仙君果然是与众不同，没想到连情结都立得这么别具一格，本殿可得去看看。你这儿啊，你回头都得那种感觉，你小草长这儿多难看，是不是？全都给我停下！滚开！你是公主，你是公主，息怒！小雨呢？让她出来。说好出宫的情缘是签给我了，她怎么自己去了？以为我东海公主这么好欺负的吗？出来！小老二在这儿，带她给你赔不是了，赔不是了。三名鞋匠，来，把姻缘阁给我砸了。公主！你是公主。我小云，我看你是活腻了吧。公主您别担心，小仙和初空仙君上次历劫也不过是为公主打了个样，像我们高贵又骄傲的英石公主便是为了初空仙君也定是不愿意变成动物走一遭的，对吧？其实小仙早就为公主安排好了。本公主就相信你这最后一次，若再有什么闪失，小仙绝对不会有半点差池。下面谢将，来，我们走。下阁谢阁，吓唬大家就是你们不对了，慢走啊！大家都别看了，快去干活吧。干活，走。银石公主没事儿，你真有把握呀？只能死马当活马医了。我这个红线线啊，那你就是根本没有把握呀。又来个东海公主。
笑过了没有？修明，你作为六界仙之之主，是不是太闲了？哎，这六界谁不知道？天族所谓的修明殿下，不过空有尊位，实则是个法术低微的富贵闲人。既然什么都管不了，本殿又何必操那无谓的闲心呢？ 谁让你胆大包天的？啊！我这个红线仙千丝一捻敢打上古神器。嗯。这除了李清洁，只有一个方法能够解开。什么方法？那就是你二人其中一个元神寂灭，魂飞魄散。如今看来，想要活命。 只能去求求楚空仙君了。哎，楚空，那变成老虎的小仙究竟是哪个宫的仙娥呀？本殿当然得去瞧瞧，替楚空你把关啊。你，啊，把关？嗯，哼，怎么？你信不过本殿？担心本殿会抢走你的这位仙娥不成？这自然是不会的。 只是那位小仙娥，哼，毫无所成。本座相信，就算你遇见她了，也不会瞧上她的。更何况，三万年了，你不还一直想着你的那位御史姑娘吗？你知道，本座又不瞎，而且也着实好奇啊。好奇什么？ 究竟是怎样的女子，才能让我们的修明殿下念念不忘三万余年呢？说起来，楚空，你还见过她呢？嗯，我见过。是啊，只可惜你失去了那段记忆。这么说，她消失于苍刃之战前后。不错，楚空。 三万年前究竟发生过什么？你真的从未好奇过吗？护法，多亏了您这招佯攻，才能顺利得到女娲石心。他们或许还沾沾自喜，觉得击退了我们摩罗神族。 等我用这颗女娲石心。
君。这是出空的老毛病了，你不必担心。老毛病？是啊，自苍日之战。不提这个，坐吧。哦。你就是与出空定下七次情缘的那位仙子吧？本殿早有耳闻，今日终于得见。没想到天界竟如此之大，几千年来竟从未见过你。小仙一直在姻缘阁忙碌，并未和其他仙官有所往来。以后可以常来我蓬莱居走一走，多结交一些仙友，对你多有益处。您是地修神族修明殿下？正是。你当真愿与出空去丽囊情劫吗？喝茶。哦。修明。仙君吉祥。本殿与这祥云仙子甚是投缘，出空你若对人家没意思，不如就放他一马，免了剩下这些情节，如何？你来霄云殿做什么？小仙是……求仙君，大人有大量，放过小仙一马吧。放你一马？自然是可以。至于姻缘阁，仙君，您这是在威胁小仙吗？今日天宫无用的仙官神邸太多。至于姻缘阁，待本座历劫归来之后再行定夺。怎么，还有话对本座说啊？没有，仙君放心，小仙定不辱使命，绝对不会出半点差错。小仙去准备了。三万年前到底发生了什么？我怎么一点都不记得了？恭喜祥云仙子。客气，多有面儿。但是祥云，我前两天听见一小妮子嚼舌根，说你根本配不上出宫仙君。哎，那家伙把我气的啊！哎呦喂，配不上用他们说吗？哎，祥云，你也不用太悲观了。你也不想想，这写凡间命簿的，可是你最好的兄弟。老李，我就知道还有你，一定要给兄弟留个全尸。放心吧，祥云，都是兄弟，我懂。哎，仙君来了。仙君，仙君，仙君，仙君放心，小王已经替你安排好了，包君满意。看我这目录啊，《威公惊情冷飞传》《江湖少侠藏娇录》，还有这个《金风玉露玉良缘》，不知仙君喜欢哪种风格呀？您跟我说。好你个李天王，刚刚还跟我称兄道弟，还是先转脸就胳膊肘往外拐。尺度再大，这些都是什么玩意儿？李天王，小王在。本座听闻你与祥云仙子私交甚密。啊，仙君放心，小王拎得清。那祥云就算是亲妹子，小王也绝不会徇私偏袒的。哎，仙君，我这几个话本都还不错，仙君，你不考虑考虑啊？老李，你小子，哎，把那个凶狠的小表情收起来。年少时啊，隔三差五，小李子的脸都被你抓花了。现在大了，不能这样了。那老李也太不是人了。怎么能这么说他呢？
他压根儿就不是人呐。行了，消消气儿啊。这是什么？此番历劫为凡人，按天规要喝王传水。这个是我从转门新君那儿偷啊，悄悄借来的灵丹妙药，专解忘川水之功效。此药名为忘川蜜，一杯忘川水两滴就够。交给老兄了。萌萌，我就知道你对我最好了。自3000年前，老朽将你点化，从未有如此长的时间离开老朽身侧。嗯，若是遇到什么难处过不去的坎儿，你去附近的姻缘庙求上一签，老朽尽量护佑你。萌萌，小祥子舍不得你。老朽也舍不得你呀，傻孩子。正所谓舍得舍得，有舍才有得呀。嗯，吉时快到了，走吧。嗯。仙君，你愿意与祥云仙子一起下凡吗？初空仙君用他犀利的眼神说他愿意。明白，明白，愿意，愿意。那么祥云仙子，你愿意与初空仙君一起？祥云愿意的都不知道怎么办好了呢。这你这，明白，明白。我宣布，从即刻起，二位结为历劫仙伴。上忘川水。加了忘川蜜。且慢，朱空，此次下凡，本殿随你们同去，可好？什么？啊？祥云仙子，你介意本殿随你们一同下凡历劫吗？行，都可以吧。既如此，咱们干一个吧。啊，干一个。别闹了。要不小仙就先干了。小仙就先跳为敬了。嘿，又来。我等这一天已经等了3万年。各位告辞。公主，忘川水来了，您确定要用这个法子吗？那当然了，祥云信中所言也确有道理。而今
浩轩神君已经钦定了他与仙君的情缘，但若本公主一同下凡的话，在凡间，我与初空仙君结下情缘。可若那祥云在凡间与初空仙君好上呢？你当仙君如同你们一般眼瞎呀？本公主与姻缘阁的小仙站在一起，那就如同水仙跟大葱摆在一块儿，仙君还能选他不成？那自是不会的，不会的，不会的，不会的。去准备吧。陈星台缔造七次情缘，李天王写就命布卷案。到时候大家都来看啊，都来捧场啊，听到没有？都来看啊，都来看，都来看啊！啊！老李整的花样还挺多。啊？啊，是啊，应该的吧，应该的。刚才是不是有个人影啊？老眼昏花了吧，李天王？啊？我不是李天王，人是转运仙君，哪次老眼昏花了？不了不了。靠不住，但我这次的情节任务还是开始了。宋晴雯文武双全，婉娘温柔贤惠，本仙子也算是被人捧在手心里长大，他们对我极尽宠爱，不仅赠我长名誉，这洗衣叠被扫地做饭通通不用我做，就连玩个滑梯都有老宋在下面小心翼翼地护着，活得不要太自在。真淘气。祥云，快过来坐坐。快坐，累不累啊？不累。给你擦擦汗。姐姐给你倒口水啊。吃点东西。谢谢阿娘。来，喝口水。谢谢老宋。没规矩。叫爹爹。老宋。嘿，叫爹爹。老宋，老宋。没规矩，叫爹爹。都怪你娘，都护着你啊，把你都惯坏了，你让我抓着你啊，叫爹爹。对了，有件喜事忘了告诉大家，上个月老宋刚刚升职了，接管了京城十万禁军，从今往后大家都得尊他一声宋统领。陆兄，老陆，老陆来了。啊，这位就是老宋最好的朋友陆良，镇守边关的大将军。见过陆伯父。哎，两人志趣相投，好的就差穿一条裤子。看看你带什么礼物。哎，我俩客气啥呀。后面这位呢是陆夫人，还有宋大人来了，见过婶婶。祥云，来看看你的未婚夫婿。啊，未婚夫婿？嗯，一个禁军统领，负责京城安危；一个边塞大将，拥兵镇守一方。除非皇帝是傻子，你看你家孩子，否则怎么可能让他们俩是亲家？这孩子将来啊。肯定也是一员虎将。果然是一开场就让人闻到了不同寻常的味道。老李呀，老李，我劝你善良。所以他是叫陆初空吗？哦，不对不对，陆长空。陆长空，这是你陆伯伯起的名字。祥云怎么样，这名字好听吗？好听，非常好听，将来呀必定是我朝第一大将军。哎，不愧是宋兄的女儿啊，虽然是童言稚语，却是很有眼光啊。见过初空仙君。见过初空仙君，您听得到我说话就哼一声，听不见就哼两声。看样子是真喝了忘川水。什么五万年的战神呀，这还不是落在了我祥云的手里。初空仙君息怒，初空仙君息怒。不行不行，以初空仙君的性格，要是等他回了天界，想起我在人间欺负他。初空仙君，小仙刚刚只是想逗您开心，可绝没
趁机揍您的意思。出宫仙君息怒，出宫仙君饶命，小仙罪该万死，小仙万死莫属。小云姐姐，你看我画的怎么样？这猫还挺可爱的，可是怎么还有抬头纹呢？嗯，哎呀，这时间过得好快啊，一眨眼，孩子都这么大了啊！瞧他一脸英气，日后一定是个将才。我倒不指望他能有什么出息，我就希望他能平安健康，以后啊再娶一个知书达理、贤良淑德的媳妇，给咱们生个大胖孙子。贤良淑德，知书达理，早说嘛！楚空仙君，对不住了，小仙也是为了咱俩这一生的幸福。洛长空。那天是我落船见影。